家好，我是奈音，我是贝贝。哥哥。我看到一台飞机了。好，你是谁？我叫哥哥，我叫。好，我们今天在飞桃园机场的某一个地方，外面是飞机。我们准备要去中国大陆，贝贝期待吗？我们要去外婆家，期待吗？嘿 you，期待吗？不要不理我，期待去外婆家吗？期待。你呢？期待。是啊。我发现这好好玩，耶！已经开始玩起这个来了。好，希望我们去外婆家会有更好玩的东西。我们搭飞机不知道也可不可以拍得到，如果拍得到我就尽量拍啦。好，那我们准备上飞机吧。